我们在琅布拉邦火车站装了3个小时自行车，从4点半装到了7点半。我们住宿的地方预先订好的，叫 Tom Bay Guest House， 在距离我们9.9公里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就骑行出来，找了一家面条店，现在开始吃牛肉面，然后这样的味道非常的好。昨天晚上我们骑了2个小时，从琅布拉邦动车站来到了 Tom Bay Guest House， 晚上都没有仔细去看整个的景致，可以看到朝阳初升，太阳阳光在对着我们，是有东南亚特色的一个庭院，住在一个小小的 bungalow 里面。这是我们的自行车，我们的3辆自行车，还用椰子壳把它挂在树上，树上继续的种花，所以有一棵树，树上挂满了椰子壳，长满了漂亮的植物。那是有一个大车的车笼了，对吗？对，有一辆的大牛车，车上的前面写他的电话号码，以及写的一些的许愿的星星。所以南康河面的风景，对，有遥遥的老挝的音乐声，江面上呢升起一层薄雾，在江面上有一艘小小的小牌子，发动机在往下游的方向继续开去。红茶我是喝的，我不喝。